经过的50年，当初努力过下去的人，也下没有心力做啲思考，唔但抢去过下去件事情，还会想等安勇的为死掉嘅人，伫历史上寻真相，来勇敢企出来。爸爸的事，我都唔敢的。我心里，我一定声言，我要平反。1990年的时候，那个书讲书家一篇就然后，叫盘228平安礼拜。其实人家讲，喊我出来做见证，我一口答应，很好的机会。加上温柔的约瑟阿婆，去到港台东方，下辈错的全部就係政府官员，佢乜嘅就唔驚，講出嚟總之讓也愛33人輸開嘅經過。早年阿金最勇敢呐、我没有勇敢呐、他为什么最勇敢？第一次讲228，他站出来在总统府前面游行的就是他。我来对我讲演讲啊，对个人讲了，妈妈，你不要走在最前面，不一定轮到我3个人。我张木满、张阿满、张志满3兄弟啊，去34本国民党起事的，你按就出去，咁冇轮到我34呢？你讲这个话呢？第幾集當道化就做唔得講嘅年代，做唔得啲公開場合講政治也係批評政府，做唔得講嘅委屈落歉。本看起來軟弱無膽嘅約瑟阿婆勇敢企出來，安樣嘅精神，每本一批有相同背景嘅受害者遺出，咪太上獻出來。解严了，李登辉台湾人做总统了，妈妈留下的那个誓言章，我要一定拿总统看。皇天不负苦心人，听年3年，他挨到7只家属平安7个家属7个人是见总统。1947年以後，經過嘅42年嘅醞釀期，受害者遺錯一直啲前清紅嘅時機點，來講出歷史事件嘅真相，來為親人平反正名。就喺約瑟阿婆企出來嘅5年後，1995年，嘅時節做總統嘅李登輝先生，總算公開向228事件嘅受害者來廢設禮，來提出賠償。台灣全國各地就為受難者建立嘅紀念碑和紀念公園。今日聽到登輝以國家元首的身份，承擔政府所犯的過錯，並道深摯的歉意。就因為有一批安樣嘅遺錯來發生，真相就像烏雲背後嘅日頭，慢慢透出嚟一絲光線。如果有一天我去那邊世界見到爸爸的時候，我也告訴他，你的誓言那種平凡的，那種誓言的，我對你對張家我已經盡力了，我已經盡力了。除咗李登輝總統嘅接見，多個總統要到莊家來慰問，個編寫嘅莊七郎事件手冊，本莊家第3代莊安曼、陳慧超、莊志曼記得對這件歷史嘅真相有進一步嘅了解，一直到為34世將真經了解到巴定莊家做唔得講出來嘅秘密。真實在哪裡？所謂的200年昨天當我講真相啊，真相在哪？冇人知嘛，我哋嘛唔知。對我嚟講，唔係政府嘅事情點點，你係全部嘅200年嘅所有冇公平、冇正義嘅事情。你台灣嘅歷史，228按重要嘅東西，做乜嘅冇記錄下來呢？只有講228，還有記錄乜嘅都冇記錄啊！唔錯。我做樣嘅事情唔係為錯政府點點。唔係，
对我来讲，我起出来真紧唔系细只个丈夫，系太感人一般。我们要做追求真实的历史，将了真实的历史呢，对台湾留下去，这一定。时光过去的，庄稼人要慢慢的对太古嫂各自然搬出来的。88歲玉山阿婆，她堅持要樹定一片土地。阿婆講，一塊木地要好好的保留，未會對外開放，因為也係實實在在國家嘅暴力追進。歷史做唔得重來，不過做唔錯嘅事情做唔得再個發生。希望喺未來嘅日子裏度，人民真正有自由嘅生活，本相通悄悄的好起來，唔會再個有痛苦嘅。